另外看到机场捷运列车穿上了新衣，说为了纪念8月1号原住民日，原民会在列车的地板上涂上了布农族的彩绘，小朋友穿着原住民的传统服饰，和桃园市长郑文灿一起搭上了彩绘列车，体验原住民文化之美。等一下在那里，穿着原住民传统服饰，小朋友跟在桃园市长郑文灿和原住民族委员会主委一将拔鹿儿身边，兴奋踏上穿有原住民彩绘的桃园机捷列车。开始欢迎！地板是粉色系，抬起头来还看得见鸟儿飞过树林。小朋友和大人排排坐，从公共设施看见原住民文化。为了纪念8月1号原住民族日，原民会30号在桃园机场捷运 A17领航站宣告彩绘列车正式开跑。这次呢，我们特别用我们布农族的这个艺术家的这个彩绘哈，来做我们桃捷跟我们北捷的两个列车的这个彩绘。原民会主委表示，今年分别和台北捷运和桃园机捷合作，让捷运穿上旅澳布农族艺术家伊法尔马林奇娜的画作外衣，从7月30号起将行驶1个月，希望带给大众不一样的体验，推展原住民文化之美。24年前，我们有非常多的原住民族到总统府做了好多次的抗争以后呢，我们的宪法就把我们证明为原住民族。娓娓道来原住民族日由来，历经多年争取，台湾原住民才逐渐走向新的里程碑。除了彩绘列车，原住民族委员会表示，停办10年之久，南岛民族论坛也将在8月1号盛大开幕。东森新闻萧化敏、何孟哲、陈姿宇，桃园报道。